咧抢入这个国会，也有华视的节目主持人，也就是台大精神科的医师丁惠文，伊来接受到绿党的提名，历年的绿党不分区的第1名。丁惠文希望用家己的专业，为台湾尽1分的心力。就是绿党，就是绿党。 绿党提名5位不分区的立委名单阵容当中，高以台大精神科医师丁惠文排第1名，上受注目。去参与一些社会的论述，并不是短期的事情，只是可能是用大家感觉比较柔性的方式。那么绿党里面有一些其实是我从年轻时代就认识的，也一起分享理念的朋友。 丁惠文有维护甲性别的专业，在华视主持暗时8点的时论节目，表现备受观众的肯定。另外，时代力量前主席吴国昌嘛，曾经有甲伊接触过。我从实力那边考虑之后，转投绿党，我觉得没有转投这个行动的发生。以出征的心情，要打败号称出征的韩国瑜。 排第2名是环保联盟前会长高成炎，在25当前已经发起罢免立委韩国瑜行动。另外3名到5名分别是王浩宇、甲环境人权律师李正奇，以及有机农业公司创办人张友虎。大概会有7%左右的民众考虑投给绿党。绿党评估会当摕到50席不分区，也阁计划提名10席区域立委，就看是毋是会当顺利进军国会。